家这是住水帘洞的吧？不是，南方人的浑南天啊，你是真不懂。你看我这衣服啊，洗完它还晒不干，真的是太痛苦了。这有啥痛苦的？你买个这样的洗烘一体的洗衣机呗，不用自己手洗，一件干干净净的衣服就洗出来啦。可以说啊，不仅是回蓝天的福音，更是咱们懒人的福音。能行吗？你看人上面这烘干啊，就是你回南天的刚需。它搭配热泵技术啊，桶内温度呢能始终控制在42度，比起60-70度的烧烤机啊，它呢更温和，不伤害衣服。再加上 AI 质控嘛，可以根据不同衣服的材质去进行智能调节正反转的频率，让衣服啊烘得更加的均匀。还有一键晒被的功能，500瓦的超大桶径，循环大风量能快速的除潮防霉。要是觉得家里被子潮湿了，放进去烘一下，再加上它的多维除菌，藏在被子里的螨虫呢也能都去掉，拿出来啊又温暖又干净。对了，你们家不是还养些猫猫狗狗吗？那些黑衣服啊都可以说成白衣服了。它这个下面还有一个滤网，每次烘完衣服啊，毛毛呢都会被它吸进去，你呢就可以放心吸猫啦。哇，还能去毛，我真的是太爱了。除了烘干功能，它的清洗功能也很 nice。像我平时出去吃火锅溅的油渍什么的，直接扔进去，它的超微浸泡器能洗得干干净净。哇，有这么神奇啊！当然，它能把进的水啊变成1万个很微小的小气泡，跟洗衣液融合，一起渗透到衣服的纤维里面去，深层瓦解了污渍。哦，毕竟啊，人家叫乌梅嘛，乌梅污渍秒没。以前的洗衣机呢都是把水加热，用温水洗的，因为温水啊更容易去除污渍。但是水魔方特殊的设计，不需要加热就能深入纤维。而且呢，看这儿羊毛绿标，羊毛的衣服啊它也能洗，不会有洗完就变成童装的尴尬烦恼啦。那蛮好的，给我省去修改一件的钱了，是吧？它还有智能投放功能，可以自动感知衣服的重量来匹配洗衣液，避免你倒多，更大程度上呢减少了洗衣液的残留跟漂洗不干净的情况。你就说它贴心不贴心？那这得多少钱啊？一定很贵吧？不贵，只要……不是吧？性价比这么高？